恭喜你终于要结婚啦，祝你啊天天呢都有儿子的同伴，然后呢每天呢都可以快快乐乐的。嗨杰林，恭喜你们要结婚了，认识你很多年，我要在家里拍。我觉得能够看到你们迈向人生另外一个阶段，我觉得很开心，那也希望以后非常能看到你们，祝福你，拜拜，恭喜恭喜，祝你幸福，配合场景，这里知道是哪里哦。杰林，希望你以后，虽然很舍不得你要离开我们教会，但是我相信你跟平在另外一个在新庄的教会一定也是彼此的扶持，然后一定可以非常的幸福。然后愿主能带你们一同走下去啊，像结婚前跟结婚后都会有主在带，都会是很棒的。嗨杰林，恭喜你要结婚了，要迈入另外一个阶段，那我们很高兴可以认识你，然后也可以参加你的婚礼，希望你的婚礼一切顺利。好，也很高兴在这边可以跟你有这么多的服侍。好，那接下来的一个阶段，然后我们都还要求主来祝福你们一家。好，你跟恩平也一起共组一个靠主喜乐的家庭。谢谢阿姨，结婚母亲节快，生日快乐。天天祝你们在婚后的一切交通都有主的爱在当中，爱是恒久忍耐又有恩慈。上帝终于把你们摆在一起咯，相信神会大大使用你们，上帝祝福你们。是哇，安平杰林，恭喜你们结婚了，感谢主为你们找到彼此，杰林的温柔和体贴常常都让人感到很窝心，看到你们如此的甜蜜跟相爱，我为你们高兴哦。恩平，当你牵起杰林的手，就代表他将这一生交给你，你要好好的爱护他，呵护他，照顾他，并以基督爱我们的爱来爱他。愿你们往后的每一天都有主满满的同在，愿你们的家成为众人的祝福，愿你们所行的路径都滴满脂油。最后要说要幸福啊。